各位网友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最近呢网友们声讨的一家核子基因这家公司。今天有网友啊找到了一个他们在微博上面发的一个信息，2019年4月4号发的一个信息。有这样一句话，里面你未曾想到的，我们正在精密的布局，这是一次进入万亿市场的机会。当然这是他们的广告语啊。我一看到这个精密布局啊，我就感觉这家公司不简单呐、真的是不简单。那么这家公司来看一下它的简介，它是成立于这个2012年，旗下有子公司44家、29家的独立实验室，还有数千家加盟代理商、服务门店，网点分布是全国31个省份，技术研发团队有150多名博士专家团队。各位网友，大家想一下，这些人、这些公司、这些实验室到底要花多少钱？这是一家纯民营的吗？不清楚，我目前也查不到底细。到底是国企还是民企？到底它背后有什么样的利益集团？也不清楚。那这些公司，我们不是说一定要声讨它，它到底跟这些做核酸检测的、跟这些地方政府或者是医院，或者是社区，他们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？这是需要老百姓再继续深挖的。那么今天看到一个新闻呢，他们本次的这个核酸检测已经累计达到了7亿人次，7个亿的人次，这个数据也是触目惊心的。养这么多人要发多少工资？检测这么多核酸要赚取多少利润？这些利润最终都去了哪里？我想这个要必须要深挖深查。当然我们相信最终啊还是看政府去怎样进行一个处理。这是第一个新闻给大家分享的。第二个新闻呢，就是今天也看到一个新闻，11月份以来啊，全国的这个医疗反腐败啊进行一个加速。那么这个新闻呢，是来源于人民日报的一个健康客户端。从11月开始，包括郑州、四川、广东、广东这些地方，很多是医院的院长，大家注意看这个新闻呢，基本上都是原来的院长贪污腐败。我想请问一下网友，你们觉得现在的院长会不会进行一个贪污腐败呢？这个不清楚啊。这些是浮出这个台面的，浮出这个水面的。那么这些人的贪污的受贿收受财物的数额特别巨大，所以说是触目惊心呐、这是医疗领域的腐败。那么最近呢，我也看到一个新闻，这是给大家分享第三一点。中国广西柳州啊，在从2020年以来啊，它的总的累计的这个病例啊才24例，它治愈了也是24例，到目前为止啊，它是0确诊0死亡。广西柳州啊，它是广西的一个第二大城市，人口啊有417.5万人，这是2021年的一个数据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广西柳州他们为什么这个疫情防控做得好，
从2020年到现在近三年以来，接近三年，那么他们只做过一次的全市核酸筛查，此后啊，哪里出现这个阳性的这个感染者啊，当地政府就在哪里组织做一次核酸，疫情呢、啊、每次都消失得很快。后来大家发现这个他们的秘密所在的地方，就是他们谢绝了所谓的第三方机构，他们不要第三方机构来进行检测，把这些检测全部啊交给了公立的医院。就这一招立了奇功，见了奇效。公立医院虽然也会贪污腐败，但是在某些方面来说，还是比民营企业、民营的医院从管理上面比较更加规范，而且比较便于公众的一个监督。现在谁去监控那些第三方的民营的机构，谁去监督，谁来监督，不可监督啊。有些私人企业、民营企业老板自己说了算。而且最近出现的一些所谓的造假呀、投毒啊、谎报啊，都是一些民营的检测机构做的。所以说柳州这三年来呀，疫情一直处于风平浪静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数据非常好啊。广西，那么在广西柳州这种情况下，当地的这个官员基本上捞不到任何的油水。我想这就是本来就应该如此。如果广西柳州的经验能够在全国推广，这才是全国人民之福。谢谢大家的聆听。